对面应该是剑湖了，剑湖能不能争取应该是第三胜吧。观战方是牡丹骑营对吧。啊，来看一下啊，没有带他的龙宫，有点小遗憾。是，对面是四宝一哦，不是四宝一，是咒大堂啊，咒标。然后观战方这边的一个阵容，我们看一下，武装的一个咒标，哎呀，女儿咒标打武装咒标，那猴哥这边的话是有这个速度，有这个整体的一个速度，很舒服。是没错，我们看一下这一把猴哥怎么去给他压制，因为女儿村的话呢，天然性的会有一个速度性的优势比武装。那武装想要去抢全场一速的话，它有牺牲的属性其实就比较多了。是，武装的坐标我们说它有个这个生命之泉，它可以去点灯，然后去抵消一些咒师的一个伤害，但是里面一速也没有相残针，这点来说的话是被点倒了其实就很头疼。对，比较被动。提前破吧，应该是。是。两边啊，不是提前破，上来就点大堂，上来就点第四回合。这边那大堂速度抢不过的原因也是因为你把他这个速度的位置里面没放在这个15%位嘛。是的，哎，先找满漫天，再找满漫天也还行。嗯，斧头怎么说，火烧死血。是的，应该还有红孩儿。红孩儿能打个上千血问题不大，够了。嗯，对吧，我前期先点掉你单位，防止你去清火宠，因为前期的话大家都是这个咒标来说的话，节奏来说不会像你配法系的国标节奏那么快啊。但是猴哥好像这一把打得有点急了。是，但这场比赛两边应该都不会打得太快，毕竟阵容算是一个相互之间呢又没有克制。我可是打个 PK 给多少主播打广告啊，真是太多了。来看一下，解开自己的武装，紧箍咒再挂上。哎呦，这跳了一下啊，稍许有些小紧张。嗯，能顺利清掉还可以，清掉对面的红孩儿还行。前面都是壁垒的话，打的节奏会相对来说慢很多。而且两支队伍的话并不是我们之前有提到过的这种老牌强队，他们对于这种壁垒马呀或者台子壁垒啊追求会更多一些。反而说你只有两三支或者一波的台子善恶，对他们的帮助不会特别大。是，地府是被好多人的刀刃上嘛，控了有点尴尬。第一王良交不起来，第二你想去抓对面，我说抢大堂速度也没有办法，有点难受啊。猴哥的经典特技效力，控大堂，满套手大堂，那他这把也不会去连点你啊。他应该是不让你找漫天了。哦，狂笑。漫天的话不想让你找太快，笑你不管。紧箍咒在上。哎，这个斧头是不是掉线了？应该是出问题了。一丝血，摸一下。那猴哥，你下把不把自己的大堂打点开了，解开了，直接点这个斧头。正好把他脚下的愤怒给清了。我刚才笑了一把了。那这把能起来，地府的话，反正就……而且他这个斧头也没开花。王良没加上啊，有点可惜。王良没加上。刚才其实也提到了抓速度也没抓。我觉得可点二号，如果配速的话直接解开可点啊，这不趁他病要他那个吗。不能说这种词汇啊。来，我们看一下，再笑想解开我的紧箍咒解不开的啊。先加王两，解开自己先加个王两。是，没选择点甜心，起来先立个盾吧。颠倒，因为你没医术，所以说要看一下对面女儿的一个封印。是他的大堂干嘛了？观战吗？对战方。对战是不是没配速？他开了自己大堂，但是大堂没动。
估计没配速、啊、哦，鸟阵了不配速了这只二号、嗯、对，我说这个他应该是比普陀快的，但是他普陀都动了，他大唐反而没动。嗯，雪天连点一把吗？猴哥连点的话不好点吧，他人心已经上来了，而且有盾，鸟阵不太好点。看一下猴哥怎么说啊。现在的话呢，其实他不是特别慌张，前期效率控几个点的愤怒控的比较的 OK， 他 这个紧箍咒能持续至少四回合。嗯，碎玉控亡灵佛血，那就像你说的要点了，但官方给了天地，这么早就上天地了。咒标的天地我觉得 不太能，这但没点你大唐。我弹了甲，哦，爆一刀，爆一下回，爆回来了。我说什么？这砸过来很危险啊。还行，应该。一丝，还有个一千五。哎呦，双灯，灯这双灯救命啊！他能灯这么多的？哦，他们还没开花呢，没开花。对，没开花，七百多。没降疗还行、嗯，还可以。你剩一堆壁垒，不太能行的、哦。嗯，猴哥有点着急了，猴哥。三百。对，是他剩一堆壁垒不太能行的。那两个灯加起来的话，好像立住了呀。立住了。嗯。十二。两个灯嘛，刚好。你这鱼，看官方有没有防，有贴。不够。啊，够了。八百二十多，差一丝。嗯。有点亏啊，这把。连续点杀，再加上送了一只鲲鹏。真的是很亏。嗯，找半天找到了吗？没找到。观战有顶要的吧？有顶，没问题。或者说有没有一把金青出来？没有，先开花了。下把猴哥没有别的操作。嗯，我就笑你这个普陀。可以笑，这普陀可笑，因为毕竟紧箍咒也挂了蛮多了。我包笑你这个普陀。然后给你大唐吃破血，因为毕竟大唐速度没有对大唐速度快嘛。不过这边流晕了之后有个小问题，就是如果观战这回如果是点杀，他化身活不上大唐，大唐比化身还快了。流晕是的，流晕之后他自己不一定知道这个问题啊。他这把点谁呢？如果金青点要出问题，就是看武装精不精。哦、没有，那还行。效率也是让自己普陀能放出特技来吗？嗯，再抓大唐。普陀精了。先清鲲鹏。还行，把鲲鹏清一清。不活普陀。那我这地府反正笑中了。嗯。哦，还有。去掉了对面的金刚。也没有那个什么，就是笑你一下。嗯。倒是他这个大唐又干嘛了？对面大唐拆塔。哦，我以为他这个大唐又在梦游。那这把官方武装的话是要点大灯续一续，毕竟紧箍咒的头上是比较多了。有时候要补一只宠呢。关键还是继续平 A 走漫天。周普陀可能继续挂了，再挂一手的话，或者说如果自己想踩塔先踩塔，因为刚才是被点然后被笑了一把，如果踩塔三活之后呢应该是有怒的。先大灯还行，这大灯九百的很舒服啊，打到宙斯阵容的时候他这个武装上的就不是很亏，如果打对面是这种我说女儿神木林的国标的话，那这武装上起来真的是纯挨揍了。是的，没错，武装咒标其实还行。我跟你说，打到咒标上咒师是没有一点办法的。对，如果你打到神木林那难受了。就反正我现在就是什么呢，大灯加小灯嘛，无所谓。你看我不干别的，我不着急给你估紧箍咒。有两个灯加上去你随便估我了，无所谓。
不掉血嘛。啊、他上法王看这两个灯，他掉了12嘛。对，掉12滴血。无所谓。嗯，在心理上他是会有一个小优势的。你看这把，他这武装怎么掉血就知道了。而且他关键是那个双灯道的那个红孩儿，就是四号红孩儿也不太能飞了，感觉有点难啊。而且猴哥都是一堆小壁垒，想去清的话有点难受啊。嗯，我觉得大唐还是找找半天吧，实话。嗯，掉血掉的比较少，现在没压力了。桃花生再抓，因为我大唐是在天地同兽里面抓不了，所以说官方是一定能拿到大唐速度的。现在要解决的问题，或者说后续要解决的问题，就是自己大唐比这个化生快，你有时候点杀或者说活血的时候你得注意顺序。是什么意思呀？ A 大唐砸武装。嗯，你是五行吗？这么随意。不是猴哥，你现在是一个小略的局面啊。嗯，哦，有善恶。但 你有三个，你避雷怎么避雷怎么不跟啊？对，你想把他摁倒，那你全跟啊。哦，想让人家融避雷怎么不跟啊？对，你想把他摁倒，那你全跟啊。哦，想让人家融人避雷怎么不跟啊？对，你想把他摁倒，那你全跟啊。哦，想让人家融人死宠飞。我，那人家一盒灯能回1500多呢，那个是吧？大唐跟他宝宝都有啊，双灯。刚才那把打得有点异想天开了，我说实话。关键是不是化生没流云过啊？赶紧把速度提上来。对，是还是要保证他比自己的这个大唐快吗？控不中没控中，反控你大唐进去了，塔掉了吗？没有，掉了，掉了。嗯，不让你这个再来 A 我了，继续找半天，还是没找到。再活，他连大唐都不活了都，太酷了。在试武装的五行了已经，但他两把火了呀，他试出来了，哦、试出来了。刚才是那个什么大唐火、啊、土杂的，嗯，土杂，他土杂的武装，这把是用火试出来了。壁垒不太行啊，你现在用壁垒跟了你，山恶被清掉了。哎，结束了。怎么说？刚才找了一把花没封上这个武装，这把是不是要把这个武装封上？但是你的二号又不配速，嗯，武装有可能够金青的，因为你把把这么去试他，他只试了两把，还好，嗯，反笑你了，不让你开自己，毒，那就继续平 A， 然后继续刮孤了，对面不想上孤了，因为这边上的差不多了，但不掉血而已，起防御圈了，猴哥。找半天找到了吗？还是没找到，火上来了。晶晶在这儿，他大唐。哦，速度慢过来了。刚才是比普通快，现在比普通慢了。开场应该是马。但清宝宝清不过观战了呀，这么慢慢清。就这边的两个红孩儿是，因为有血灯。现蓄力，我跟你说。对，有血灯又有这个卡蓝的，等会儿化生一活，你又清不掉了。这把如果化生活的话，你清不掉。这把丝血多难受啊！嗯，这灯回的其实 还蛮多的，挺多的。我跟你说，反正打到宙斯，这双灯就很赚。就你们，我关着房，我现在就是先上灯。哎，我不去估你，我不着急。这个就是打败敌人的最好办法，让敌人自己从心态瓦解。是，而且猴哥好像在被地府抓的过程当中也没有意思要抓回来，或者说自己吃可怜和输入给大唐啊，我只喜欢好像已经放弃了，因为这边天地他开场就没有这个大唐快。嗯，又抓，那领先的蛮多了。什么？嗯，小死亡在点。那你是认真的吗？出半天了，找着半天了。你这大唐是扫过来的，你不可能平 A 过来的啊！你刚刚平 A 太多次了啊！要去，金刚掉了吗？没有，没有，都没掉。先砸，先砸。
抓了几把以后速度比普陀慢了，不太是个好消息。还行，没贴，伤害够的。是。哎，得判定了。判定神佑还 OK。宝宝应该是。那么总被烧啊，也不太扛得住的。他这都是那种老的壁垒力劈，哦，是老的那种山鹅马，血量只有7500左右的。但观战面临两连炎了，有没有兴趣搞个逆境啊？来了，来了，有兴趣，决定这么干。豪哥直接演过来了吧？嗯，演过来了，然后化生再喂一个。普陀，你怎么说普陀？很稳，很稳。我狂喂，很稳。对面就算砸醒一个，这边也能逆得出来。把红孩儿换掉，逆出来了，不管。嗯，还清掉一头宝宝。整体上感觉战术有点领先啊、哦！我说实话，有点领先。就别不夹带个人感情因素的来说，整体来说，观战方的这个战术会领先一些。无论说我对于速度的把控，还是我被点到以后立马当机果断的去耗费多于平常逆境的这个数量的武龙去逆，主要的问题是猴哥打了17回合女巫村不见了5宠，这打下去太难了。他只是出了一个鱼，嗯，而且他现在也在给自己大唐吃蓝了，嗯，他得吃啊。希望亡羊补牢为时不晚啊，嗯，再出。现在我就是抓你大唐速度了，你要靠多少回蓝回速来补上来？嗯，狂上大唐无所谓，我就平 A。对啊，我反正找半天就行了，我够200半天我就去点你，反正我就 A。就你别想抓我速度，反正你就一堆小壁垒，你也压不倒我，你只要让我找到了啊、哦，你只要哎呦。这把笑是防止猴哥偷酒啊，或者说下把有金金提前笑。但是猴哥这，你物理去平 A 他有什么意义吗？嗯。A 点宝宝吧，我觉得。赶紧配合把这红孩儿清了，这两灯续航真的是看着难受。这个红孩儿很难清，他是普陀，他普陀又不可能去砸这个红孩儿。嗯。他壁垒去拍800，还没有人家灯口回的多呢。你说这把摇一摇零吧，我觉得，不能摇啊，这哦，红孩儿不能摇啊，红孩儿是不能摇的，是摇摇零，摇摇别的吧，摇别的可以。你放着他吧，他刚才都已经在给红孩儿顶蓝，他能给红孩儿顶几个蓝灯？嗯，哦，他有武装，现在好像有点无解，除了大唐破血有点机会吧，加上壁垒全根，有点无解，但是大猴哥的大唐感觉要被点了，这样。我说了猴哥大唐可能要被点了，虽然这小死没中啊，嗯，也给了杜姐预判很到位，嗯，有防守啊，防了是吗？对，防了有个杜姐、嗯、看看立不立盾啊，在流云如果出连也得倒啊，看连不连了。哎，大双中，但对面是这把只能平 A 的。猴哥你干嘛了？猴哥指人一下。散相面相生连吗？哎呦，幺六三动，这个没打出来，连也没用、啊、没打出来，打出来 了有点可惜，刚才连一下差不太多，他连一下跟后边几个宠了，因为他还有一只红孩儿在嘛。但是哎，灯到了，灯到了，是不是也得孤岛？但观战这个中了大死亡，其实也有天，这中了大死亡有天地，而且对，你扫过来就是转，他别的贴他贴好多血的，你不比你就平 A 转呀、啊？好像对面得判定大唐，哎，倒了，刚好灯到期，不让你点灯，砸的是大唐。嗯，对面应该有经验，知道自己要被孤岛，看有没有宝宝点蓝、啊。
哦，我佛慈悲啦！我佛慈悲，你不会有平 A 的吧？感觉像平 A。哎呦，难受，没中啊 ，miss 了。哎呀，那下把有可能要扫了。当然观战比我打 PK 就着急，但观战下娃的话如果想的话可以摁点就是清风望月继续点。哎，没跑了，这把怎么说观战风天气可以清风望月继续点他，就反正趁现在自己大唐有速度我去压你大唐好了。嗯，因为你大唐速度慢。嗯，哎，我刚才留云了一把好像没还是观战快，还是观战快，还是八速，那没事儿、抓的太多了嘛。清风望月，我要抓你普陀了。清风望月有没有？孝礼，金青，金青给出来，那也不会点了呀。没关系，他走半天就是了呀，纸了。纸家伙想顶住，你不会。又平 A 了吧，这个可能性还蛮大的。长驱那扛住了呀，后续没善恶，有壁垒再续个小灯，不是全贴了，贴了四只全贴了，因为长驱不能保护，长驱不能被保护，我知道、全贴了。胡哥你要真想把他摁倒你又摄魂得扫啊，他凭什么被你一把长驱就能死啊对他凭什么平 A 就能倒啊，你要想2500万战神还是2000多少，你凭什么呀。嗯，有备而来，就是我这把盲切其实他大唐的这个属性是有考究的，他不会说调得特别脆。嗯，而且他也不知道我会遇到你浩文啊，对不对？是的，但是盲缺的确是周标会好用一些，因为我们之前硬件不好的时候也经常去打上一周的比赛嘛。嗯，基本上我们都是周标切进去，胜率还蛮高的，因为你盲缺准备多回春或者说什么地神先行的可能就降低了嘛。对，你不会是说为了抓咒师你单独去准备这么多东西，那其实是有点浪费的。我的武装去带个三治疗其实就 OK 的。嗯，你看观战方打的其实目标一直就很明确，我去抓你的速度，我一旦这个速度抓的差不多了呀，哎，摄魂了，你普陀的速度也给你拿来，猴哥要扫了，但这边漫天找满了呀，但你现在没有意义了呀，你到下一把观察方换一个阳后出来，你白压了。嗯，对你这多爽啊，你就让他们贴，哎，狂贴，哎呦，快把他普陀贴死了。嗯。对吧，你刚才就要这么干，你平 A 你太贪了，是把金刚给去掉，但对面已经扫完了，有金星，哎呦太舒服了。女儿村还有就两头了，女儿村出个孩子吧，估计得憋宠了，都花生出吧。我文哥是不可能憋宠的，我文哥只会憋药。哦，那宠打完了等于也用药也用不出，我身上还有19个药，你怎么说。大唐这边啊得出个阳户啊，谛听来了，对，他是一定出阳户的，你的谛听得比大唐快，两个谛听冲了、哦、很急，没看到大唐小死应该还有一两回合，不会特别多了，是不是武装可以化成下把直接可以把这个大死吸上来了。嗯，可惜。那你这真的不掉血啊？哎，这普陀不掉血啊？估了几手啊？就他就估完大唐就不估了呀。猴哥这波抗性加的很低，拍过去都30003000的拍。嗯，而且这波宝宝还是没加金刚，加金刚的话40004000的拍，他这波宝宝站不住的。如果大唐高速拉的话，是可以我们说去平 A 轻地听的。这把看观众怎么说，两尺
武装一把尺，化生一尺嘛，化生一把尺，普陀砸一个。嗯，但就怕对面现在点别的单位，他点只能点普陀。嗯，点普陀，所以就看观战怎么想。不知道他五号林芝洋户配不配大唐的速度，配的话可以拉起来 A 一只。你不会工地厅就真的是工地厅吧？宙斯不让砸吗？不让你砸。然后是不是渡劫啊？哎，是给敌给自己的。A 是 A 掉了，但是加敌加的是一，但是加的是一号，也没有鹈鹕保自己普陀出手来了，只加了一敌，还好应该，还好，嗯，还好，电脑吸收也不太好了，宝宝被挂的难受。还可以吧，清掉你两头地厅，清掉我一头桶。三轮。嗯。哎哎，神用了还可以。那还行，那下把光方。你觉得他赚了吗？他这把只清到了一只宠。那肯定亏呀、啊，亏中亏呀、啊。然后他的普陀。有干将是不是想连连？他普陀是不是没动啊？谁普陀？对面普陀。对面普陀。给的战敌、啊、给的笛子被清掉了，估计你知道吧。嗯，他给的三号，对，他给的三啊。然后他地府以为他的速度比关斩皇大唐快，我还是去压你。嗯，虽然说你三飘飘中我了，我扫不出来，我那个小死挂不出来。毒，看连毒的话再回点，他普陀会压的。哎呦，毒到两个单位，运气很好，文哥。留云自己，选择给自己家留云了。终于想起来了，看着普陀的操作了，很关键。什么？五彩娃娃。什么？有效的啊，有效的，是有效的，顶掉一部分伤害啊。2300，站住了，站住了，但是站住了，站住了，站住了。535，他有雪灯，雪灯封天，封天的锅不好说，不好说，有可能要倒。那当然，这个毫厘之间啊，毫厘之间。那观战武装可以补充了。哎，无所谓，小死也没中。嗯，只能说倒了，对面少两把破血嘛。感觉倒不了。差一丝。对吧？是不是倒不了？是人，哎，拉防一圈，防御一下。大死亡继续，还要再给他盯个大死亡，又来，嗯，又来，这半天还是没找着啊。一号这是善恶吗？地雷。观战。观战方要不要不要去压他的物理了？去把他的宝宝清理，他宝宝这些血量感觉清的会快一些。他女儿虽然只有一只虫了，26回合。哦，两只还有一个孩子。压做普陀也可以啊，不一定要压大唐。反正我先出手，我有天地，倒就倒了。只防止你压地府啊，猴哥不会这样的啊。就不让。哎，对你去 A 宠，你刚才碰到这只宠了，你发现了它抗性不太高。嗯。对你 A 它。来了，可能要倒啊。应该是倒了。有干将。到了，
对你刚才壁垒拍了他拍两千多，你就发现他的抗性不是特别高的，你就把它清掉。而且这宝宝是不是有超级再生啊？每回合回两千血。对呀、啊，每回合回两千血。高手啊！所以我跟你说，有东西你不去管他，他一会儿血量回满了。有东西只能说有东西。那光上方现在紧箍咒比较多，看要不要走金青。因为普陀的话是贴了把贴这个血量、哦、普陀刚才贴的有点多他刚才就贴了两下，刚才又贴了一下，他刚才贴了两下，贴了得有八千血，对，刚才又贴了一下，所以这普陀、那开了那就不会了。还阳还阳拉，这不要抗性了、哎、不管要拉满啊，要什么抗性，他速度还有速度。嗯，哎，那壁垒再拍两千过去，壁垒或者说红孩儿烧一下就带走了。笑没用啊，他这回不放。对，他是要起灯的。嗯，小灯一立。啊、他是肯定铁起灯。说实话，光上方这种长续航式打法，这很克制浩文的。对，很克制我猴哥。他要是他老版本的那个什么咒法，其实还行，你知道吗？他咒标的话，你想他咒法的话，他还能多秒，他咒标他就平 A。 嗯，这是最关键的。他大唐现在已经放弃治疗了，他大唐是不给他吃回蓝回素了、嗯、就是你慢好喽，我天下武功唯快不破，我快就好。但是你现在你女儿孙单一个点快没有用啊，你一定要把这个点找回来啊、嗯、我现在我没有你那个速度以后，我会选择什么呢？我会选择去把你的这个普通的速度给你降下来。笑，你不头疼吗？对不对？对面在放过两三百灵芝之后呢，笑里完那地府空蓝了，空愤怒了，再换宠是，因为他那只宠没用了嘛，因为他是当时换的羊户配速，不太有用。对云地府，红孩儿也没蓝了，这把再压吗？平 A 压，再慢点可以啊，猴哥，嗯，福将。贴了死不了、嗯、这光上方狂贴的，再贴的话得进行缠珠了。你只拍孩子，猴哥倒数算是第二只宝宝了，然后光上方很想把它清掉这倒数第二只，这孩子一清掉他女儿村不敢出宠了。你孩子顶顶药吧，我求求你了，就孩子赶紧吃药，给自己吃长生大金也可以。对啊，要不然真的这十九个药除了他自己能喝酒之外其他都没了。没关系，花生有二十个药呢。嗯，这难受，药品的储备都很充足。观战多个人物单位都去贴过啊，这个愤怒应该是好放的，还有先秦就等你咒师来的。盲切大家都喜欢用咒师，我说实话。嗯，第二把还阳，就平 A 你这孩子。哎，什么？有先秦抗啊，没点中。大死亡没蓝了。嗯，剑斩。一万。这续航又给伤了，要判定了，还有这个壁垒，还有一只，我清掉了，后果只有一只虫。高古鬼魂的，鬼魂的还行。嗯，那你这把小死没中，把三点线交出来喽、哦。嗯，心我感觉都在滴血。嗯，那只能硬点了。看一下大唐的速度吧，是八速，还是没拿回来速度？嗯，哎，哦。只不过他刚才凝滞了观众方化生一把，不让你化生比大唐快。对，但是也无所谓了呀，还可以，就不是目前来说还不是很缺。这地府是不是要够了呀？敢不敢放？那地府刚才不是被笑了吗？但把贴这
脚下又有塔，他这把还会笑的，他脚底下踩了那么多塔，不让观战点，他脚底下踩了那么多塔，没放，不敢放，嗯，防点杀了，就怕观战王先扫过去，缠珠拉满，缠珠太慢，宝宝有贴吗？没贴，嗯，这把发温霞了，想动都动不了。这把点杀很 nice 啊、哦，嗯，蔡司小灯，哦，没给他呀，他头上也没有紧箍咒啊。我知道哪里有灯了，如果能活住的话，这武装会起灯的，这武装会起生命之拳，看能不能抵得住啊。武装，对，这武装会起来起一把血灯，善恶了，那没办法了，来了，那没办法了。就差了这一把，这发文侠很关键，应该是自己可能是棋子人之类的，很漂亮这把打的，嗯，就满分100分的话，我能给他打98，嗯，可以，剩了2分不打是我是怕猴哥骄傲，你知道吗？那还逆不逆境呢？还有没有逆境？来了，逆是我是包逆的啊，你严啊，你也是一铁严的啊，你看，嗯。反正这周普陀嘛，周普陀你继续，对、啊，逆境嘛，嗯，林元我是不可能给你留的啊、哦。你这姑，说实话，猴姑我也给你解开的、哦。猴哥有点大意，你这姑还不如扔个无魂呢。又白砸。不无所谓啊，你对面你只有一个风系，我五龙带的多呀。那大唐过去了，但是你第三把你可能就不太能逆自然了。我说实话，大唐过去了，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一只杀人力劈吗？满血怎么打了不到5000血就残血了？这宝贝有问题啊！但是，我觉得他可能还会继续上天地啊，就。就两个残血单位，你把他的化身控住了，就对战有可能是，还会点观战的话，就武装可能还会继续，我硬给这个大唐给天地，对，然后化身去活这个。但是他的女儿感觉应该是效率的，他不会强控这个化身的，我感觉。强控一把化身是 OK 的。不让天地，嗯，还是得给天地。独家活血武装，先顶住。这观战打的一点都不急。他其实还在他的节奏当中呢，他这有什么可着急的呢？哼，小爽没中，也是问号了。嗯，大爽再来，没中，那就这么地了。哎，无所谓，平 A 过来了。什么？哎呦，扫的那就亏了呀！扫的就亏了、哎。你该平 A 的时候不平 A。小灯再立，这又没事发生了，就是官方浪费点五龙而已，就是每次逆境要浪费4个五龙丹嘛，加个关系。但这种阵容的话，浪费的五龙丹还行。哎、要多的是，你就也就是。你没上地府哦，你上了地府，也就是你地府没点死我，你点死我，我文哥那边那么多药呢。这 PK 对面只要女儿倒就崩了，反正大唐可以倒，女儿不能倒。哦，你那么多药，你给你自己大唐顶个蓝能怎么样啊？你化成满药，你顶，哎呦，你不是有速度吗？哦，一开始没速度好像，他这个大唐一开始就没速度。反笑你，笑你，还阳再来，就无限还阳了，现在就不管了。再 A 一号，这一号只有7000血。嗯，再 A 一号，把 A 一下3800 ，A 一下3800。反正还有一下也判定了，然后你化生也就只剩下3只虫了。嗯，
所以打到我们说官方不急 的原因就在这儿，我打到最后绝杀，说不定你对面有两个单位就没宠了。打上最后绝杀现在才30回，就按着这个说法来打嘛，再顶个蓝，这难受啊，真的难受。而且我这回合的话真的就因为起来了，如果我想摁清风点的话我还是能点你，上把已经效果了你的化身了，这把可以点继续。对，这把光刃是可以点杀的，只拉一把金刚刚干过去了我觉得。哦，那没有不点，那就不点，再抓还抓，他想干什么，这速度已经很稳了，也防点了，提前拉金刚。他不是，他没金刚了，他速度慢。所以说叫提前拉金刚，拉给下回合用是吧？拉给下回合用了，对。换，哎，这个逆境过后的宝宝留在场上没用，还不如换点实在的出来。来，我们看一下这把普陀快没快啊？不知道换的是不是？其实有个关键点，其实马不关键，就是驱鬼的话，觉得就关键了，对吧？要把猴哥这只驱掉吗？对，赶尽杀绝啊！杀人诛心了。对，杀人诛心啊！如果这是高驱的话，就是杀人诛心。我们看一下，首先流程是这样的：大唐先平 A 个六七千血，因为还阳过这么多回。猴哥的粉丝私密我，我会把旗帜的位置告诉你们的。他想让猴哥死了。别啊！猴哥的粉丝记得私密我。角色孩子被拍过金兽云齿了，你大唐 A 过去肯定六七千，如果是驱鬼宠打个3000-4000的，肯定得走了。很难，我看一下。当然这把他还有清风。这种清宝宝的说法也是天浩教我的。他清风望月给到自己普陀，哦不给地府。但他点的话只能点后边的咒符。看他还三飘。三飘。真阳。真阳给了谁？给他。但是你被飘中了呀，你这啥意思，觉得对面清不动你宝宝，他要给三点剑了。防了。你不会派两把尺吧？两把尺针对我猴哥的孩子，他不是杀人力劈啊。哎，知道有东西。哎呦，没东西。神了，没东西，神了，这五号有东西感觉。惊醒来了，哇，杀人诛心，这把惊醒，所有紧箍咒解掉，18000高区壁垒，18000高区壁垒，夸张，这就真的就剩最后一只了。对面，而且在没清掉这边宝宝之前啊，他还不能出鬼魂宠了。那包括他像你说的，他化生的那只，如果还是鬼魂宠，那要无了，压力很大。现在他女儿孙只有两，哎，只有一只了。就只有一只了吗？再出手一遍旗帜的地址啊！再出手一遍旗帜的地址。我们继续回到 PK 看一下。他这个时候的话呢，女儿孙要憋一憋，也憋不了，他那么多药，他憋着干嘛呀？控一下，小子挂了，来了，准备封杀你，焕然给到 OK。化生的那个操作手很灵性啊。但是你这个异伤可能也要倒了。倒肯定得倒的。对，你只能配普陀了，你这化生。哎，有蓝了。刚才那广木一直在平 A。哦，一号也是个死法。免疫。也行吧。还可以。你总不至于人拉，你总不至于女儿拉化身火点反点过来吧。点谁呢？他女儿拉火嘛是吧？他不行啊，雪天气他得控武装，他不能女儿忍啊。这武装雪天气你放着他不动的话，所以猴哥20个药用了是一个雪灵珠吗？你怎么知道？前面好像没有雪天，你看他 A 出来了，紧张了。
哎，鲜活女儿。这边其实可以挂一挂女儿村了，因为现在是你一直点对面大堂，对面从来都不防其他单位，所以说你突然这个目标一转变，哎，就能收有收益。提前笑没问题，官方打的思路很清晰。对，怕你女儿喝酒，因为你女儿身上药品积聚还有很多。嗯，大死亡，哎，紧箍咒，持续给你扣上没问题。这真阳清不掉了，真的是高缺。哎呦，我还给他顶一个，你看人家怎么去用药的。双灯，在家自己吸血，真的你不出漫天，你真的打不掉。他是一个鬼魂的死法吗？不能吧？不好说啊。他可能就是真阳加的伤害高。真阳加的伤害高。来，我们看一下。但这个时候，女儿村已经不敢出虫了。嗯，出不了一点，要不就真的官方地府来喝酒，女儿村。哎呦，那生气掉线了。你的地址你发出去吧，你生气掉线都来了。我的地址不能。这回很危险啊。女儿村的这个操作出现了点小问题啊。嗯。看看下回合能不能顶上来，如果 还不能顶上来的话就比较麻烦了。嗯，赶紧给女儿把这个防御圈拉上。哎，我说实话，不然下回合扫就是女儿村。哎呦，这500的还不够灯呢，就看这回合了，如果再跳过来的话那就真出问题了。官方这边如果真的就不想点，慢慢打的话，你这把地府的可以笑一下对面地府，就反正把对面的一个愤怒点控制在自己可控范围之内，因为对面大脑倒地过的话也不存在说他有愤怒。他女儿孙血量应该不多了，这 PK 牡丹亭用两次逆境啊，就化解了所有的危机，而且慢慢的在清统上是拿到了绝对的一个优势。这打到最后对面化身女儿地府可能都要没宠，如果真打到90分钟啊，这比赛上回来了应该。嗯，我看一下，问题不大。哎，出最后一只宝宝隐身的，吃吃药没问题。哎，观众房再点灯，所以无限回复我。哎，笑对面地府了。但你这隐身的，我告诉你，我要给大唐上鬼眼 A 过去了。那肯定得上鬼眼。你说我第五只有高区，我有没有猫头鹰呢？啊，你说感知啊？嗯，有没有？我觉得不关键了。现在冲半天，就是要把你这只清掉，不然这个壁垒过去打得太疼了，没有用，清不掉啊。嗯，刚进行完，继续挂。来，再吸一口，给自己顶黑玉了都。猴哥都不舍得给大堂顶，你给红孩儿顶是吧？不是，他进来的时候速度就天然性的比观战方这个速度慢呀。那观战怎么说？这笑过对面地府，对面宙士也是放了一把金青，对面都没怒了。哦，不对，他是比这个大堂快的，他进来天然的，所以他是15位。对呀，啊，而且这边一直出的红孩儿嘛，他也没有嘛。点你女儿了，哎，没好在没挂中啊。嗯，看是剑斩还是说横扫？很少，啊，很少斩了。嗯，什么？110？多恨这只宝宝啊！10000 OK， 立不立起来？啊，弹走一只宝宝不亏。哎呦，好像这把不太亏了，即使小宠不中，毕竟下把还能连点啊。就是我这把不中，我下把还能很少点啊，对吧？你女儿不在，我能看一下下把大堂的纸人是不是无了，好像要无了。不用一定点大堂啊，刚才就说过了，对面的防单位清这只高区，对面的防御核心就在大堂，你可以点他做骨陀，一定能成啊。但是他没破甲过，他这个化生速度慢，扫出去以后才能破出去，没意义了。
加个法链给普陀嘛，也可以加个法链给咒普陀，把希望放在他身上也可以。然后但是他武装速度武装分度又不够那啥了，他武装咒了，对，武装是不够了，控化生没中，怎么说起鬼眼，我就鬼眼清你这只虫，那就没点了，对吧，起鬼眼就没点了，破血，破血，这只是个超龟啊，超级龟啊，他血量达到差不多15000嘛，你还 A 他干嘛，觉得他还会听你吗，还不如起个干将威慑一下。哎呦，花生的宝宝又被请掉了，那没有猫头鹰我哈，拉起来了吧，拉起来，龟速还在，先喝个酒很舒服，你不给回春要出事啊，回春给了，不喝酒啥意思，反控武装不喝酒，那头上有花控武装的话这把应该实打实的可以，那化生要活对面女儿，这把官方咒师跟对面大唐都能点啊，就是说你不控我武装是吧，那我就套你化生，就这把点杀天然的一个良机啊，看观众方把握把握得住。这把剑舞很危险，直接封你的，哦没有，看着能不能直接封。他封地府就还好，封武装那就没啥用啊，对吧？我想点你，该点你还点你嘛。骚点了。就很明显的操作。除非你大防摁防御啊，要不然这 PK 难啊，因为你咒普贴一个看贴几个，防了没，防了，防了没，你听叮，有点回事，没防，没有叮的那个声音，哎，你这化声比大唐快，有点回事，没防，没有叮的那个声音，哎，你这化声比大唐快你还给，有点过分啊，还不如给个法连，防了，防了，哦，有钉的声音了，红孩儿，哎呦，2900，刚才我还在看头上没紧箍咒，应该稳得住啊，我也觉得稳得住的，那得真喽，你不喝酒，你给你自己宝宝顶一个大金，得真喽，得真官方这边地府。那观战武装先擒一下呗，有封印有这个紧箍咒先擒很划算，武装擒一把擒开自己，对呀，三点真交出来了，那不交得挨严了呀，那擒开了这个精又是愤怒满了，没地方放了。缺了这个精又是，那官方可以轮番的拍尺给对面的一跟四了，就反正打最后，即使跟你打到60多回合，你别想，你得有2到3个单位没宝宝的跟我打，会，就折磨式，就像你说的杀人诛心嘛，你别管我。哦，这只宝宝还在呢。这只壁垒还在。这壁垒就从来没走过呀，灰色相片跟这个四号红孩儿就两个人手牵手，就是没现在没蓝顶蓝，现在化生什么也别干，给我这只宝宝加上金刚，尺子老老实实拍一号孩子身上，就正常打嘛，没有别的操作啊，最多就大唐是有破血先把这个归宿先清了，就是让这个女儿先毕业。地府的话你现在啥也干不了，你给个摄魂帮帮忙是吧，你儿子这把直接喝把名酒吧，我求求你了，名酒吧，名酒可以，因为是这样的，你下把他刚才那个龟宿给自己顶了个大金，龟宿自己顶了个大金，对，我真的无法，哎，你这天地其实现在不太，哎，不过现在天地可以，也不怕对面有物理了。对，他一会儿就直接只保自己，保自己的这个。不过这个地府就够了，因为什么呢？因为他已经还原过好几把了，伤害是足够的。不过这个毒就没必要了，说实话，真的就摄魂帮忙清宝宝最好。
单了。铁桶大阵，哎，对吧？你就给我金刚拉起来，没问题。点着五号给金刚，很细节。化生这边的话，操作手很细节。大唐肯定是看我们直播的啊，点个关注啊。嗯。壁垒再来。哎，你这分着拍有点大意啊。够了，闭眼了。这伤害算的是真好啊。那下把拍金兽云齿给一号喽。而且他这还是被四号忽悠过的，你知道吗？我们看一下啊，四五回合了，那大唐这边的话，后边化生也只剩一个宠了，把这个孩子清掉以后，就只剩一只宝宝了。大唐的宠我不管你的，你随便，你普陀也是，我随便，我把你这两个单位清了啊、哦。那对面最后的希望就那三点剑再点一次武装了，就是说后续还有一次机会点武装，就是说三点剑。再没点倒，或者说小不会的，他四十八回合的话，他大唐还会被关众朋友压的。嗯，就看从中能不能耍耍花招。花招感觉不太能耍。嗯，观战这场比赛倒效力的比对面多啊。没有，对两方前期效的比较多，他对前期的话，他三个单位一块效你。但你发现了，我观众方前期用的是措施是什么呢？我普陀，我哪怕连。连台都不开，嗯，先点灯，我先点灯，哎，收益大一些，嗯、又来了，幺二零，看幺二零能不能奏效吧。哎，周云辰，我拍这个孩子，哎，没问题啊、哦，打法很细腻，这拍四千了。没蓝了，没蓝了，赶紧安排啊！不用了，够了，下巴直接飞了，没有下巴。哎呦，花生只剩一只宠。嗯，这把要挨点，不过还有韩真的一个时间点在。没关系，这把我就直接点你的大唐。哦，不对，他是被三点针针的。对，这把的话，那就先破血宝宝吧，破血宝宝先给大唐挂孤吧，下把再点。他下把就没针了。对，就先破血，先挂孤，增加一下成功率。这十七个药啊，难受，酒又不喝，那真的难消耗。别管，嗯，别管。什么？硬摁了，硬摁了，硬摁满血地府。你，笑很少的，来看一下，一千，爆一刀还可以，再爆一刀吗？还有吗？又爆了一刀。哎，这两刀爆的有希望啊，三千八，但没宝宝补刀了，很难。他有紧箍咒吗？没有啊，没有啊，没有没有，刚才金清掉了，头上有灯，因为你坤也换过了。可这没有宝宝了，他坤也换过了。对对，没宝宝了。你太细节了，你不会砸一个钱过来了吧？砸不了，哎，有可能像你说的，生命之泉没有了，他有可能砸。那官方他砸钱，他这个血量是倒不了吗？是啊，武装顶个大金呗，这边反正也没事情干。不会砸一个钱过来让别人站住了吧？或者胆大一点，你直接就点着清风，然后直接扫过去反点，因为你砸钱死不了嘛。来，怎么说？真来了，真来了。OK。但是三速读，很淡定啊，自己因为全场三速读一手。金青，速度太快了。风林火山。起风。说实话，下把风林火山压你，你好像只能真我地府啊。下把想点女儿，但是六千、两千，宝宝还有两壁垒没蓝了。宝宝的待遇也太好了，嗯，挺满，就不需要怎么，就是哎，要狂顶，二三四五九速，二三四五九速嘛。
真的，对面牛就把这地府真了吧。二三四，敢不敢反点一把他的地府？应该不太点地府吧。我脚下踩着干将，我干嘛不点？但点地府，说实话，对面不会防，就不会想到这个点。对啊，一般来说的话，因为女儿已经有这个渡劫了，最多认为光二方会点对面大堂而已。看一看，哎呦，很淡定，点个灯啊，感觉不像点啊。你不点吗？哦，真不点，真的是温水啊，只能说。那你这要把对面宝清完。是。就百劫的机会也不点，鹈鹕了，你看他就防大堂。我觉得这把点地府有了呀，你脚底下踩着干将呢。看一下地府，地府一只虫，化身一只虫。哦，地府的虫也快没有了。哎，就地府再开个鬼眼，把这地府最后一只一清，对面，你要么就现在站着两宝跟我打。他没宝宝了，他站他怎么也得他也只能这样了。他只能大唐宝宝跟那个咒斧头的宝宝了嘛，就其他的你就出不了了呀。这边如果再。想再极限点就开眼，这一把直接点着地府清风望月点你女儿村了。对，可点可点。哦，干将没了，干将没了也能点。这黄羊过这么多把太帅了，化生反正没操作，他只能配咒师的速度就给法莲，哎，法莲就给就好了，点倒就结束。当然，官方想继续清宠也是胜券在握。但是你在这么玩的前提下，你得注意啊，对面是不是还有一把剑斩啊？我刚才是还有一把剑斩，因为点地府的时候是很少的。有的有的有的，刚才是2.0元嘛。对，最后人家还有一把，哎，像你说的点地府了，点地府是机会，哎，是机会来了，2800开刀有了，有了有了有了，太有了，不需要暴击，哦也需要的，哦不需要了，这。打个2000结束，看看啊，有没有命？哎，没有，那还得真。他女儿村又是一把3点针，那关键开鬼眼就完了。我觉得是鬼眼就行了，鬼眼清地府的宝宝啊。给你宝宝开上鬼眼，你真的你点着你宝宝开鬼眼，你点着你1号宠开，不5号宠开，你别管大堂。对，开鬼眼就可以了。点着你5号宠开，是真肯定得被真的，这没办法。这没了地府之后呢，对面光人房就很安全，不用防点杀了。对啊，你随便评 A 我。这武装啊，我觉得可以再拆一下真阳，就说给那红孩儿再给上。红孩儿。可以给他顶大蓝，有资源嘛，要多，对吧？这个时候我就开始要我普陀的速度了。哎，效率也可以，很细节啊。这出最后一只宠了，那不出怎么办？你没宠了，场上没有公宠，顶不住了。这把中不关键啊，留这排过去，宝宝动不动3000多的，哎呦，还有一只，不是。这青宝宝跟212一样这么猛，他的宝宝到底是怎么加点的？是不是战神加的高啊？怎么可能呢？你以为我是云玩家？那你反面就说对面宝宝质量达到了，不是他加点有问题。第7波的时候没有他的宝宝其实 OK 的，因为他之前买的一些宠也是我们想买的，我们没买着。就是加点问题嘛，他可能输出加的会多一些，可能他攻加的多，因为我们看到他的抗性以及血量都不是特别高。这鬼眼一开，1号跟4号，反正轮子清呗。而且这中间，由于是对面真了啊，等到真结束，就说或者说等56再点到人。哦，知道了，他是那种2400攻击，就那种高伤壁垒。然后血量只有7000，解下头上的无痕，硬控武装，控中了吗？没有，再给天地，天地出来了，绝望，起眼了，绝望，绝望，不起眼，再毒，哎呦，真的是打的秀啊，就是要折磨他，这 PK 不起眼的。
4000多满天，这宝宝要躺了，要么就走，直接走了，对吧？他是没有加什么抗性在身上的。花生跟女儿加起来38个药，是36个药。他不太是这个宝宝质量的问题，就是加点方面的问题。嗯。就不太亲对面大肠虫，起眼了吧？亲大肠虫怕他出马，也不用起眼，起眼了，我要扫你这只宝宝。观战现在就，我觉得就防防武装点杀就可以了。我就扫你这只宝宝了，你怎么说？哎呀，这太难受。其实观战这把是可以点的。他女儿村直接拉起来一把剑过来剑武装，嗯，就点。你女儿村那么多药，你拿个九转把地府拉起来。啊，还是控武装，诅咒，剑斩了，剑斩了，点化生了，对，点化生了，金星，因为你没有配速开啊，好像，你没有配速能开它，小爽也来，点地府，也剑，那这局要定胜负了呀，10000，出幺六三不？没出，没出，还行，回头一堆壁垒，嗯，这个呢，也是10000。但是很多，这边有长城盾，哦，爆了5700，是，来看一下这边，但这边破163的，他没有163，没有163，那换呗，但这边赢不了，他没有逆境了吗？不是，你赢得了，我现在点死你哪个单位，你就是实打实的小死亡，对。哦，不是，他有普陀，他可以提前拉。嗯，但观战这把可以继续摁点，就我摁点你大堂了。是，我就给你照尸体嘛。他再控武装过来了。嗯，换出地精了吗？没有。先出个高速可能。不点吗？就说挂紧箍咒点死也能接受啊，我觉得。不着急，温水煮青蛙。引弓。引弓。这时候能清他了。哎呦，我还没清走。就因为对面全没宝宝顶药嘛，你就挂给他挂紧箍咒，给他扫死嘛。他这样子，他对面大堂就扫不出来了呀。他因为他是剑斩已经用了，他这边应该还有一把小剑，有吗？三拆没了，没小剑，没了。对，没小剑，就只能扫。扫他吧，平移他都行。可以摁点。就反正给他造尸体嘛，因为他没宝宝，够了，我觉得他想拉起来的话，他得九转回春，他现在对面没太有这个条件。他直接清风望月给自己普陀平 A 过去，嗯，砸过去差不多了，差不多，对面因为没有化生嘛，是可以这么点的。你不点，感觉给机会啊，因为对面先起来嘛。嗯，保自己5号。哎，清宝宝很坚决啊，你不能清宝宝把局给弄没了吧？你。没必要去清了呀，这个时候啊，中五魂了，提前笑，笑点没问题。你看人家小灯续航上了，你再不点，是不是补了个马出来？再估估满，看一下对面大堂的速度啊，8速，看一下过完这回合，要么你逆境，因为你现在你也可以用大堂逆，因为你拉了个1号引弓出来，要么你。如果能逆的话，你可以用大堂再逆，就是说如果你觉得就是说还逆吗？逆的话就是更好嘛，当然了就是更好嘛，当然如果你确定你没逆了，就尽快点。大堂宝宝多的是，逆对，就尽快压过去，要不然这 PK 还真被拖住了。那个不会的，拖是拖不太住，拖不住了啊，拖是拖不太住的啊。他化生还有2回合死亡的，这把我必须要点死一个，对吧？要不你逆境。我这把点死你的大堂你是起不来的，我点死任何大位你都起不来了。你看封天记这箍很舒服啊，有没有清风？没有，还笑里，你这是在干什？这是清宝宝清上瘾了都，就是要清。嗯，你看这，那你笑他呀，可是笑罗汉呢？笑满。那你用你的你化生不能笑大堂吗？
起来了，不是起来了吗？哎呦，搏一把。什么？163，你看现在才出，刚才没出，缠住一把。缠住一把，下把不是还是死了吗？要判定吗？但其他人血量满了呀，观战失去了一些小机会了嘛。你武装去笑对面地府，化生去笑大唐，不应该这样去笑吗？本末倒置嘛，倒反天罡嘛。骄傲了，嗯，是不是？骄傲了，那对面顶住了呀。骄傲了，我告诉你，就看化生这把倒不倒吧。不倒的话，他还能，我说，不过也出不了宠了，只能说活多一把吧。把自己推拿了嘛，化生按推拿嘛，他只能这把判定那个什么。对，因为他没出幺零三啊，刚才出了一把。对啊，按理来说还能出两把。观战是不是觉得时间还多，能拖得住啊？还十五分钟。对啊，不死。嗯，哎，你不是加真阳的这回合，你直接先擒。这个擒又是什么意思啊？这地挺假的吗？哦。哦，要逆境，要逆境。那逆境为什么是先擒呢？为什么不是魏武龙丹？够了，大唐逆，但大唐不能换啊。哦，大唐在位，那就是不夺换。哦，化生换。哦，他换，那可以。秀。哦，他擒是怕被封啊，或者怎么样？他魏重了。嗯。你就是想秀你的逆境，我知道。很强。刚说你骄傲了，你就是在等嘛。嗯。理解，理解高。嗯，再点拉一手，起个盾，别毒啊！毒是包毒的，不可能不毒的啊！真的是太强了。蛋蛋啊，官方现在还是有速度上的一个领先。这就是我跟你说，这就是任性。嗯。对面现在没人心了。两边都互有一个引攻，压到大唐啊！你这没什么可想的呀。这把武装是控不了的，因为有先行在。对面大概率，我觉得，他有一点针，但这点针还不能用，因为怕被点倒之后你被延长。那女儿村的操作性就比较低了，要不就把咒斧头控了吧。或者说大唐控了，对吧？你可能会加天线，但我先把你控了。嗯，虚化生，那不让活地府，不让活地府，在点地府了呀。对，点地府了，有没有清风？他这天地有点，其实观战啊，有点有些操作是就有点默认了，就是说固定死了。这把点没问题，他不点过去，这把是要点的。嗯，哦，一样的。不点出问题，但是对方大唐是扫不出来。对，他有可能剑斩啊，一点剑嘛。文哥来，文哥斩过来，展现你的实力。嗯、那地府道起不来了。所以观战的操作是有点死板的，就是他固定的操作，就是我去天地什么的。他没想过人家点他地府的，不是你还能再逆吗？你这么爱秀的同学，你这把再逆就看大唐嘛，大唐自己能不能逆？大唐现在是踩轮子的，嗯，是的，但是化生跟普陀已经逆过了呀，普陀都逆过两次了，嗯，所以说你这么打，你该点杀不点杀，有点把这个时机给拖过去了，给你逆是吗？我就要控你，给你逆。哎，你就看他开不开化生就完了。不开化生还真的可能还能憋一个。他三号可以开的，他没开，他三号很快。我告诉你，逆了，贝玉小四海。漫天。完了。倒地了。哎。没倒。稳住。但是他对面地府是不是没零元了？怎么不延了呢？他有啊，有两点。他延了一点出来吗？怎么说这把没开化生？我想想啊，如果考虑逆境的话，你得有个操作，就是你
对面引弓如果来拍到你，这大堂是不是比大堂快？那引弓二号，观战方的大堂，观战方的引弓比对战方的引弓快。我是就是说，对面如果说，因为你现在只能大堂地嘛，如果说对面引弓把你大堂拍到，你要防一下，像你得防，就是你大堂会被拍倒，你得顶个药或者怎么样。没腻，没腻啊，没腻，那就没腻了。轻咒哦，是让你先延出来，我再腻。还在憋吗？我看一下有没有机会。你看他武装，他不会，但他就是出了一只千速，出不出不关键，你就看他开不开。如果他全都不开的话，他真没开，对，他就是继续提速嘛，他就是要腻。哎，你总不能跟我说你逆境了几把，你没有五龙开了吧？来看一下啊，再清走你的，哎，就是把你这只清走，哎，来了，啊，他还有机会，他来了，兄弟，他还能秀，牡丹亭还能秀，就是我不开，你猜我有没有五龙丹？应该是有，有两个就能解决嘛？你怎么办？而且我人物都盾。大堂你点不了，看一下比赛时间啊，比赛时间还有十分钟，哎，很刺激。这观战方打得太秀了，你打一个国标体系，你打得跟212一样，金宝宝太秀了。来，让我看一看。不让大堂腻，提前笑，不太像，不太像，不太像。不会真的没有五龙了吧？这真的不太像。破血。要把宝宝清完，你把宝宝清完有什么用呢？我请问，笑干，这倒了，清十了。哎，挂个无痕在头上，啊，不好腻了。就算下把你想腻，他两个单位都没有。你说你清，你没你接着清。这 PK 地府。他好像想硬扛了呀，他硬扛不了了。三加二五，五加六四的那个二就是七回合，现在是九分钟，能提前拉，好像将将可以。如果硬扛的话，没有其他人物被点倒的话，好像差不多可以起来。可能没有其他单位被点倒呢。你有人村直接防御了，来了，哎，来了。但他有没有考虑过自己大堂头上有无魂啊？就你能腻的时候你不腻，你偏偏要秀。他就要等对面地府两点全延出来以后腻。对啊。哎呦，大堂快了。完了吧？完了完了。完了。这时候的操作是什么呢？没完，看一下。谁说没完？完了。你慢的啦。哎，还行。这样就还行，还能腻，还能腻，你还有那么多五龙吗？不是，主要他没有换出来是好事，换出来那就炸了。哎呦，因为他头被点倒了，把我咽炎都要气出来了，把我咽炎都要气出来了。那对面直火呗，两直火打五号。我现在啊，是不可能让你腻出来一点的，我几个单位啊，就给你唧唧歪歪阎罗令。阎罗令打不开，就是说 G Y 阎罗令，你还不如两紫火五号，就是说一起把那个紫火五号把长生全打掉嘛，嗯，这样子的话他五龙丹就没了。不太，这超级敏捷不能卡两个五龙丹吗？卡两个五龙丹也是秀啊，超级敏捷。我们来看一下，继续起闪没问题，高速拉。哦，那没有，他不开五了，那就没有。先平 A 一刀，阎罗令了。那五号五龙丹继续自己打开了，白费了。他没有那么多五龙了，他吃了一万个五龙。再漫天，这宝宝能不能清掉啊？清不掉的，占了三十个回合，清是清不掉的啊，不可能的。头顶上那个真阳啊。比大堂头顶上的真阳时间都长了，但主要官方顶住啊，是能在最终绝杀之前起来的。但是你大堂现在持续的被压倒，很难受了，他下把要挂你了。
能吸了啊，再熬一熬能吸了。他能吸，他就挂你大堂了。不拉大堂啊，其他人全起盾，盾住，猴哥没宝宝了，就剑无没宝宝推棺材，就把盾起好，你没办法的，嗯，是吧？好像有那么个道理啊。观战道士还宝宝推你，我看一看他有没有一些应对之法、啊、对，你先把武装控中，嗯，你看这一解小盾一立，武装两个盾肯定点不倒的。来，猴哥，你给我点挂他。我觉得都没必要拉他，说实话。来点挂，漂亮！你看出事，一把小剑过来。小剑不行，他能活啊。扫他。长驱，你这长驱也不太行啊。其实我都觉得没必要拉大堂。他是肯定会拉的。你再等等。还等吗？等啊，你拉他就等于有多个被点杀单位啊。OK， 宝宝清掉。文哥有机会，文哥，我现在不叫你猴哥了，来，文哥有机会，文哥来了。现在这把你直接一个无魂丢给他的武装，什么也别说，他不可能有武龙能解开的，直接无魂丢，你封他的武装是没有用的，很关键、啊、他有清风望月。现在局势很关键，现在剑湖有优先的一个出手权，点杀权，观战的话还要缓两回合，就是说再活两把地府起来之后呢，就这边是有这个出手权了。真的，现在机会还把握在剑湖手里。浩文听我，无魂扔给这个武装。观战的比赛由于打得太稳啊，很多点杀机会不要选择清宝宝，也是给了对面很多反点的机会。拉起来，小死反挂你。嗯，点的是化生啊，艺高人胆大，要把大的。要横扫，对面毒了，对面这把选择防。但你这把不会防化生啊。是的。三点剑吗？不是吧。一点剑，一点剑。够了。哦，他还能，他还能腰一次呢，我记得。他能腰一次还是腰两次，我忘了。看普陀的出手以及五号。普陀。三千三。够了。幺六三。要不住了，要不住了。要不住了。他这波宝宝伤害都很高的，那下把光吗？还能点？下把我点你大堂，你怎么办？哦，不对，对面会真，对面会真地府。他真不真我也要点了。但我觉得他化生已经起不来了。嗯，点的话是比赛已经结束了，还有四分钟啊。来，这把继续点他的大堂。我觉得要点，因为给对面造成尸体啊。哦，他武装分度不够，他武装刚才精清了，精清了。我刚才想着他武装是不是有把清风望月，然后想一把他之前精清过的。该点你得点、啊。你不会又去清他的宠吧？没必要清宠了，现在真的，你给他造成尸体，不让他。哦，他起风了。起风快。要不这把就防一把吧。真的。哎呦，小死没中啊！先擒开没问题。擒开没问题。对面大唐是比官方化生快的。也渐染了，开掉小死亡，没烧死，点着大堂活一把，金青，哎呦，这杀人诛心，小死没中啊，小死中可能有机会，小死中了还行，我顶了两个伤药，小死中因为打过来伤害会多一点嘛。那顶了两个回春，这把直接塞一个大金就够了，他这个三号超快。由于对面我们说能提前拉的话还有两分钟，官方这把说实话该换地厅换地厅，就说最后一把你要么换地厅，你要么现在这把点杀，我觉得换地厅好。对，换了，该换得换，五只能换的话就可以都换。因为对面已经没有了嘛，没宝宝了，他顶多是有普陀啊大唐换，但你五对二肯定是你领先的，五只名场面来了、啊、名场面来了，看有没有机会啊。五只一滑俩，哎呦这五减二了，还行还行，三只嗯，文哥三抽一，
概率有33.33333%。该扔尺的扔尺呗，能不能选中他？因为没有化生慈心，你要不要就开无间把他大堂给摁了，慈心倒了就行嘛，因为他没慈心嘛，就说我点大堂，把大堂点死不如去点他的地府了，那也可以，反正压倒就行。他地府同样有孤，他大堂是满血不划算的，而且他大堂有盾，无间压倒就行，因为他没有慈心。对，来，地精肯定是出手了，嗯，那我就放心了。什么意思？地精肯定是出手了。嗯，这 PK 对面挺难应对，因为大唐的话肯定是清一只的，普陀砸一只，像女儿的话，正常来说的话，只能是应征地府了，但有开无间的选择嘛，就不好操作，真的这 PK 有点难。地府的话，像摄魂或者说驱散，来最后一回合，看一下三个地厅能不能守住自己的一个胜利啊。三飘一个没中，真阳给二号，怕还有下回合，也是给的二号，尺对没问题。如果他尺的二，就不会再清二了，还清二，那很了解啊。但这边如果33.33333猜中了，文哥，但是难受啊，守你的，守你的。因为知道会提前拉嘛，真的三分之一的概率让你浩文猜中了，那比赛结束了呀，被守了，守中了那没办法，知道你会提前拉啊，一时一敌感觉也有危机。哦，他也给了真阳，给真阳，没给敌嘛。而且观战还细节的防一手，还有下回合地府补拉一只。那牡丹亭本届比赛也算是我们说战胜过豪强了，拿下了欺诈，这场也没问题。文哥，然后前边的话呢，到时候大家可以看一看今天的一些积分榜情况啊。是的，所有都压的这一只宝还压对了，哎。平时研究了不少，要不该你文哥人气多呢，你对 PK 的了解很透彻，对对手了解，我跟你说他一定小本本都算好了，哪只地形什么样，是你三压一压中了，牡丹亭就取得了胜利啊。